美的骑士千万件，最齐听我念。大家好，我是你们的董乐，一个听懂听不懂都要假装懂了的正经女主播。欢迎来到今天的美的奇闻榜。第一条，今日份最吸睛。特朗普说，拜登到处对着人们咳嗽，也没见道德败坏的媒体来报道呀。欢迎登录久违的特朗普小剧场。根据商业内幕网报道，根据前白宫办公厅主任梅多斯即将出版的新书披露的消息，特朗普呢在2020年9月26号的新冠病毒检测中呈阳性，但是结果却被保密了。他之后还连续多天出席了很多场活动，而且被拍到都没有佩戴口罩。直到10月2号，他才宣布自己和老婆梅拉尼亚检测结果阳性的消息，并在当天晚些时候被送到医院。但是呢，在今年12月6号早上发表的一份声明中，特朗普否认了梅多斯书中透露的这些信息。特朗普这么回应道，假新闻继续散布我在第一次辩论之前就感染新冠病毒的说法。他还写道呀，拜登到处对着人们咳嗽，但是道德败坏的新闻媒体甚至都没有对此报道。上周在患上了白宫所说的感冒以后，拜登在3号发表讲话时声音发生了明显的变化。当戴着口罩的记者走过讲台一侧时，拜登多次咳嗽。白宫还表示，拜登在首次出现类似感冒的症状以后，进行了3次新冠病毒检测，结果呢都是阴性。根据梅多斯新书中披露的消息，在特朗普被检测出新冠阳性后出席的活动中，包括在9月27号出席的公开活动，他后来指责参加那场活动的阵亡美军家属将新冠病毒传染给了自己。第二条，今日份最哇物，大美的辞职潮继续，10月份有420万人跟老板说我不干了。大美的劳工部周三表示，美国10月份的职位空缺接近创纪录的水平，而辞职人数呢从创纪录的速度放缓，但是仍然处在历史高位。雇主在当月报告了1100万个职位空缺，高于9月份的1040万个，略低于7月份的创纪录水平，跟去年同期相比激增了24%。职位空缺数量已经连续5个月突破了1000万。辞职人数呢，从前一月的440万下降到了420万，辞职率仍然高达 2.8%。在新冠疫情之前，每个月辞职人数徘徊在350万人左右。这里呢，我们来做一下算术。由于10月份全美有740万失业人口，这意味着每个失业者对应 1.5 个可用工作岗位，这是20年来的最高纪录。劳工部说呀，当月的空缺职位比求职人数多出了360万。10月份新招聘的人数有所减少，650万人入职，这表明雇主仍然找不到人来填补空前数量的职位空缺。随着经济继续从去年疫情引发的衰退和政府关闭中恢复过来，消费者的需求十分强劲。另一方面呢，还有很多人仍然无法工作，尤其是一些父母，特别是其中的母亲，仍然在照顾年幼的孩子，他们找不到保姆或者负担不起托儿费用。其他人呢，则害怕感染新冠，尤其是奥米克戎等新变种的出现，加剧了这一担忧。第三条，今日份最纳尼，2年级小学生操场上掏出手枪，竟然还上着膛。根据福克斯新闻7号报道，官员说，大美的圣路易斯市一所小学的2年级学生被发现将一支上膛的手枪带到了学校的操场。密苏里州圣路易斯公立学区表示，这把手枪呢是在上周五课间休息时发现的。当时，一名老师发现了不寻常的行为。报道称，武器已经被妥善的保管，圣路易斯大都会警察局也接到了报警电话。这起事件呢，已经被报告给家庭服务部。当局表示，
这名2年级学生在父母床下的一个锁着的盒子里发现了这把手枪，并且计划带到学校来炫耀。目前还不清楚里面有多少发子弹。警方目前还没有考虑对这名儿童提出刑事指控。学区以侵犯隐私权为由，拒绝就任何可能的纪律处分置评。学区通信和营销总监塞尔斯对福克斯新闻记者表示，孩子和员工的安全和保障是我们学区最优先考虑的事情。作为一个学校社区，这永远是我们共同的责任。对这起事件的调查正在进行当中，学校管理人员要求家长和监护人确保家中所有的枪支都是安全的状态，并且放在远离孩子的地方。值得一提的是，密歇根州一所中学不久前才刚刚发生了校园枪击案。15岁的中学生克伦布利在10月30号在校园内开枪，导致4名学生死亡，7人受伤，而后被赶到现场的警方逮捕。检方公布的信息显示，校方注意到了嫌疑人案发前的可疑行为，案发当天还叫来了家长，但是却没能阻止悲剧的发生。当地教育部门12月5号说，将聘请第三方来调查案发前校内发生的事，以查明校方是否存在过失。第4条，今日份最研究，伟哥或许有可能缓解老年痴呆症状。根据英国卫报的报道，大美帝的一项研究显示，伟哥可能是治疗阿尔茨海默症的一种有效药物。这个阿尔茨海默症就是俗称的老年痴呆。阿尔茨海默症是最常见的跟年龄有关的痴呆症，影响着全世界的数亿人口。然而，尽管病例越来越多，但是目前为止呢，仍然没有有效的治疗方法。克利夫兰诊所的研究人员利用一个大型的基因图谱网络，整合了基因和其他数据，以确定在美国食品和药物管理局批准的1600多种药物中，哪些可能是治疗阿尔茨海默症的有效药物。该研究的负责人说，西地那非已经被证明在临床前模型中显著改善认知和记忆，是最佳的候选药物，而西地那非正是伟哥的商标名。以上呢就是今天的美的奇闻榜全部内容。叨的叨叨，叨比叨，叨完今天，叨明天。我是你们的董乐，明天的美的奇闻榜等你来哦。